是美国洛杉矶的时间大概是早上5:15这样子。我基本上是每天早上5:15到5:30左右出门，然后呢，直接开去公司。这样子的话，大概是6:00之前基本上会到公司，然后呢，在开车的整个的路上呢，就会听一下整体今天的所有发生的一些新闻，然后呢，大概心里对今天的整体的市场有一个数。所以呢，其实这个视频呢，我想跟大家聊聊说做这个日内交易员到底是怎么样的。所以呢，很多小伙伴都会看到说，很多做 day trading 的 day trader 都是每天开个 Lamborghini 啊，跑来跑去啊，然后等等，你只看到了一些光鲜艳丽的一些东西。讲真的，今天早上我因为我昨天一天都在外边跑其他的事情很忙，然后呢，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呢，就很累很累，我心想说要不要再多睡一个钟头，然后呢，今天可以trading from home， 就先早上不要去公司了。然后呢，就心里那个挣扎那个感觉真的是，哎呦，讲真的还蛮辛苦的。然后我就会想说，哎呀，当时每天早上真的要死的心都有，但是后来就会想说，如果你接着睡下去的话，其实没有任何事情会发生，只是你睡了一个很好的觉。但是如果要是你起来了，然后呢去做了一些事情，其实你心里是不会后悔的。如果你准备好的情况下，其实你是非常有机会赚到非常多的钱的。所以呢，就是每次都是这样的挣扎。我记得以前看过有一些就是entrepreneur 在讲一些创业的故事的时候，就会想到说，有很多人都比我们有很多很多好的想法，那在这个睡觉之前的话，都会侃侃而谈，讲很多，哇，我要做这个，我要做那个，当然想法都非常非常的好，但是等到起来的时候，又有可能，什么都不做了，还是睡到9:00、10:00，睡到中午，然后一切还是和以前一模一样，没有发生任何的改变。所以讲真的，做日内交易我觉得也是一模一样。你不要看一天两天的盈利，但是如果你对这个事情坚持下来了，一直在做，在这条路上一直在走的话，真的会有你这个赚大钱的那一天。所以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其实外边是黑的，为什么？因为早上天还没亮嘛，现在是冬天，基本上6:30到7:00的时候早上才会亮天，所以基本上我每天开车出来的时候，我都会觉得说，哎呦，我已经很努力了，可是等我开到 freeway 高速上面，你会看到有的时候会塞车，你会想说你努力，哎呦，比你努力的人多了太多了。所以我不太相信不能起早的人，因为我知道起早那个心理的斗争一开始是有多难的，但是一旦你起来的话，其实你的生理时钟已经形成了，你就会起来了。但是我知道一开始真的是很辛苦，做日内交易，不一定每天都有机会，然后呢，感觉你是在给你自己工作，但是你还要每天按照你自己的 schedule 去工作，真的是一个不简单的事情。所以我对我的学生们都说，如果你坚持下来了，你做到今天了，你每天都起来了，每天都在做这个 screen time 看这个盘的话，你已经比其他人进步了，不能说进步了，已经走快了50%一大步了，你已经在那个地方了。所以呢，其实努力到了，只差一个机会。我看过很多好的交易员，在一个星期之内赚了15个、20亿美金，就是$50 million to $20 million。那当然，他的资金量也会非常的大了，但是讲
真的，如果你看到这样的机会，没有经验的交易员你敢赌吗？对吧？所以我们不是谈有没有这个在这个 gambling 在赌这个事情，但是谈的是说你有没有准备好去做这个动作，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跪下给大家看一下，早上公司连人都没有，每次我在进公司的时候呢，这个保安，半夜的保安还没有下班，所以真的是很好玩的一件事情。现在在downtown已经到了，估计还有3分钟就到公司了，跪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公司没有人的这个景象吧。사랑한다는고백도아끼지않을거야매일연락하는것도얼마나행복한걸다른사랑한다는고백도아끼지않을거야매일연락하는것도얼마나행복한걸다른现在从停车场走去公司，我发现刚才那个视频录的好像噪音，这个杂音还蛮大的。不是说 iPhone 15它会防这个杂音吗？还是说我连那个连车子上边所有那个声音就不太好了啊？如果很吵的话，对不起大家喽。好，那现在看一下，连个人都没有，这边都还没开。Anyway。嘿，今天没有保安呢。好啦，那现在就是坐电梯上去，基本上。今天因为这里边是这个 financial district， 就是整体都是做金融的比较多，所以这边的人其实还蛮早的，就是可能很多公司你找不到很多人，但是我发现这栋大楼里边基本上人很多，特别是早上的时候，下午基本1点钟之后见不到太多人。看看是有多黑，就我一个人，感觉哦亮了，感觉每次都觉得像小偷一样，因为基本上连一个人都没有。哎，好，现在已经在工作中了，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希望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喜欢这样内容的小伙伴，不要忘记帮我评论、订阅、点赞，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